森林深处，小鹿斑斑悠闲地走在绿草间，它的脚上绕着彩虹色的光晕，闪着温暖的光。斑斑时常帮迷路的小刺猬找到回家的路。动物们见到斑斑，眼里满是信任和喜悦。小鹿斑斑的彩虹脚。森林深处，小鹿斑斑悠闲地走在绿草间，它的脚上绕着彩虹色的光晕，闪着温暖的光。斑斑时常帮迷路的小刺猬找到回家的路。他还把松果送给准备过冬的小松鼠。动物们见到斑斑，眼里满是信任和喜悦。一天，森林里传来小狐狸的呼救声：“快救我！”猎人的网困住了小狐狸，尾巴尖被网紧紧缠住。斑斑走过去，用脚轻轻挑开网绳，彩虹脚闪着光，网眼慢慢变大。小狐狸钻出来，尾巴尖还沾着斑斑的绒毛。小狐狸感激地蹭蹭斑斑说：“谢谢你。”斑斑微微低下头，脚上光晕闪得更亮。猎人看见彩虹脚，眼睛闪着兴奋的光。他悄悄设下陷阱，想抓住斑斑。小兔子不小心跌进了陷阱里，惊叫起来。斑斑毫不犹豫地奔过去，用脚帮忙。可他一不小心，自己的腿被网缠住了。脚上的光晕暗了一些，他紧张地抖动耳朵。森林里的动物们跑了过来，看见危险。小狐狸咬断绳子，努力拉开网。松鼠们齐心丢松果砸在猎人身上。兔子用后腿蹬着陷阱边的土。动物们齐心协力，猎人终于被吓跑了。斑斑慢慢从网里站起，额角上光晕恢复柔和。风吹过树林，山神的声音在耳边响起：“善良不是礼物，是让大家心靠在一起的光呀。”斑斑抬头，脚上的彩虹光晕重新闪烁。森林里动物们纷纷靠近，用自己的方式留下光点。小鹿斑斑的脚边出现一圈闪闪烁烁的光点，彩虹脚变得比以前更加温暖，也更加亮丽。森林里回荡着笑声和感激。斑斑轻轻蹦跳，心里暖洋洋的。善良和责任不是为了奖励，而是让大家的心靠在一起，互相帮助才会让世界更美好。小朋友，如果你看到朋友遇到困难，愿意像斑斑一样伸出帮助的小手吗？小浣熊皮特过马路。清晨，阳光洒进森林小镇，小浣熊皮特揉着睡眼，浣熊妈妈轻摇铃铛。皮特戴上小红帽，准备出门。来到马路边，汽车轰隆隆地奔跑着。皮特被汽车声音吓到，紧紧抱住妈妈的腿。妈妈蹲下轻抚皮特小脑袋，指着红绿灯。皮特睁大圆眼睛，好奇地看着会变色的灯。妈妈教皮特念口诀：红灯停，绿灯行，黄灯亮了等一等。红绿灯咔嚓变绿，皮特跟着认真念儿歌。妈妈指着地上白色斑马线条纹，皮特发现像斑马花纹，很好奇地观察着。妈妈又教新口诀：一停二看三通过，安全第一，要记牢。妈妈牵着皮特小爪子踏上斑马线，母子俩一起数步子，1、2、3、4。大货车咔嚓开过来，皮特有点紧张。妈妈握着皮特的手，让他感受安全感。货车司机友好挥手，皮特勇敢地挥手回应。皮特和妈妈安全到达对面。小兔子想要乱跑过马路，皮特着急地阻止。皮特大声提醒：要牵大人手，不能自己跑。小兔子乖乖牵着兔妈妈手等绿灯。皮特教小兔子第3个口诀：过马路牵紧手，红灯停来绿灯走。更
更多小动物围过来，想学交通规则。皮特成了小老师，带大家复习3个口诀。小动物们认真学习，点头记住安全规则。森林警察叔叔路过，竖起大拇指夸奖。警察叔叔给皮特戴上闪亮的小交通员徽章，皮特骄傲地摸着徽章，尾巴开心地摇摆。小动物们为皮特鼓掌，夸他是最棒的小老师。夕阳下，皮特和妈妈手牵手回家，心里满满成就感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皮特学会了交通口诀：红灯停，绿灯行，1停2看3通过，过马路牵紧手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记住了吗？小兔子 Buddy 的爱心守护。小兔子 Buddy 住在茂密的森林里。早上，他打开窗户，今天天气真好，去小路散步喽。他蹦蹦跳跳出门，走了一会儿，他停下捡起一个。咦，这是什么呀？原来是一颗美丽的鸟蛋。它怎么掉地上啦？Buddy 担心地说。他把头贴近蛋壳听，里面传来咚咚声。太好了，蛋壳里面有小鸟。Buddy 兴奋跳起来。这么多鸟窝，他的家在哪里呢？他挠挠头。轰隆隆，乌云聚集，要下雨了。糟糕，它会被淋坏的。Buddy 着急地喊。对了，我会挖洞。聪明的 Buddy 想到办法。他飞快在大树下挖了个小坑，软软苔藓当小床，Buddy 轻柔地铺好，大叶子当小伞，他盖在上面，哗啦啦，雨点落下，小蛋很安全。雨停了，帮他找到妈妈吧。Buddy 精神抖擞，他在第1棵树前停下。有人丢失鸟蛋吗？他又走到第2棵树前。这是你家的小宝贝吗？走了很久， Buddy 有点累了，靠在一棵树下休息。突然，旁边传来急急忙忙翅膀声，扑腾扑腾，知更鸟妈妈飞下来。我的孩子，我找了一整夜。她激动地哭。小鸟妈妈，别哭，你的宝贝在这儿。她小心捧出鸟蛋递给妈妈。鸟妈妈接过鸟蛋说：谢谢你，善良的小兔子。几周后，小鸟破壳，鸟妈妈带着小鸟来拜访。谢谢Buddy。Buddy 很开心，帮助别人的感觉可真好呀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要关爱弱小的生命，每一个小生命都很珍贵，保护它们是我们的责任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在生活中遇到过需要帮助的小动物吗？3只小猪追月亮。在一个宁静的农场里，住着3只可爱的小猪，大大壮壮和强强。一天晚上，3只小猪正在院子里哼哼地玩耍。它们抬头，天空中挂着一轮圆圆亮亮的月亮。月亮就像一个大大的银色饼干，美丽极了。强强兴奋地蹦蹦跳。哇，月亮好漂亮呀！我们去把月亮摘下来吧。大大拍拍胸脯说道。大大说自己跑得最快，一定能追上月亮。他们一只跟着一只，迈着小短腿，开始了追月之旅。他们沿着田间小路哒哒哒地跑着，大大在前面带路。跑了好久好久，大大气喘吁吁地停下来。咦，我们跑了这么久，怎么月亮还在我们头顶上？小猪们仰起头，月亮还是静静地悬在天空中微笑。突然，壮壮看到不远处的小河里，月亮正温柔地散发着光芒。他灵机一动，看，河里也有一个月亮，而且离我们很近。小猪们跑到河边，
壮壮撸起袖子说：“看我的！”他小心地把蹄子伸进水里，想要捞起月亮。可是当他的蹄子一碰到水面，月亮就摇摇晃晃，变成了无数个小片片，消失了。这时强强啪地拍手说：“我们搭个高高的梯子爬上去摘天上的月亮。”强强搬来木板和砖头，3只小猪嘿呦嘿呦，一起搭梯子。强强勇敢地爬了上去，可是梯子摇摇摆摆的厉害，还没爬到一半，梯子就哗啦倒下了。这时一只聪明的老猫头鹰飞过来告诉他们：月亮在很远很远的天空中，比飞机还高呢。河里的是月亮的影子，月亮不用抓回家，它在天上就很美呀。小猪们恍然大悟，从此每个晚上，他们都静静坐在河边欣赏美丽的月亮。微风轻拂过他们的脸庞，月光洒在他们身上，像银色的毯子一样温暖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有些美丽的东西不需要占有，远远地欣赏和保护，也是很幸福的事情。朵朵的奇妙渔网。清晨的小溪森林边，一群小鱼在水里游来游去。小狐狸朵朵蹲在溪边，圆溜溜的眼睛盯着水里的鱼。朵朵伸出尖尖的爪子，刚碰到水面，小鱼嗖的一下全躲开了。朵朵收回爪子，有点不开心。她坐在草地上，望着水面发呆。要是能安安静静抓住鱼就好啦，朵朵小声嘀咕着。一阵风吹过旁边树枝上的蜘蛛网，晃了晃，一只小虫被网轻轻裹住。朵朵的眼睛突然亮了，尾巴也不晃了。她跑向树林，捡起几根柔韧的柳条，抱在怀里。朵朵坐在地上，学着蜘蛛的样子，把柳条编在一起。一个歪歪扭扭的小网编好了，朵朵高兴地举起来看。她捧着网走到溪边，小心翼翼地放进水里，小网刚碰到水就散架了。朵朵耷拉着耳朵趴在草地上，远处狐狸妈妈正用大尾巴扫着落叶，尾巴一勾卷住了好多叶子。朵朵看着妈妈的尾巴，忽然抬起头，眼睛又亮了。她跑到自己掉毛的地方，捡起一小撮软毛。朵朵把软毛混在柳条里，低下头认真地编着。一个又软又有弹性的小网编好了，她轻轻地把网放进水里。一条小鱼摇着尾巴游过来，没注意到网，扑通一下钻进了网里。朵朵提起网，看着里面的小鱼，高兴地跳了起来。她蹦蹦跳跳地跑到妈妈身边，狐狸妈妈转过头看着朵朵和她手里的网，温柔地笑了。妈妈亲了亲她的额头，轻声说：“朵朵真聪明。”夕阳把母女俩的影子拉得长长的，他们的身后小溪还在哗哗地流着，月光慢慢升起，森林也在等待着明天的新故事。遇到困难时，多观察，多思考，就能想出解决办法。小朋友们平时遇到小麻烦时，会观察身边的东西来想办法吗？给妈妈的礼物。树懒小琪想给妈妈准备生日礼物。小琪说：“我要找到最特别的树叶。”他慢悠悠地从一棵树荡到另一棵树，小爪子沙沙地翻找着树叶。每片树叶要么太普通，要么被虫子咬不动。小琪找了整整一上午都没找到满意的。小琪不放弃，继续呼哧呼哧地移动。小猴子看见了，笑话它太慢。小琪摇摇头说：“给妈妈的礼物一定要最好的。”他继续以树懒特有的速度仔细检查。小琪一片一片地寻找着，认真地观察每一片叶子。突
突然，天空下起了大雨，哗啦啦的雨点打湿了所有树叶。小琪赶紧躲在大树洞，可是辛苦收集的候选树叶都被一阵大风刮走了。小琪难过的眼睛湿漉漉的。雨停后，阳光透过水滴折射出彩虹。小琪发现雨后树上长出了新的嫩芽，那上面还挂着晶莹剔透的水珠，里面倒映着整片蓝天。小琪兴奋地说：“这就是最特别的礼物。”他小心翼翼地用大树叶接住水珠。小琪慢慢地往家挪动，他格外小心地保护着这份礼物。小琪终于回到了家，水珠还在叶子上闪闪发亮。妈妈惊喜地拥抱了小琪。妈妈开心地说：“这是我收到过最美的礼物。”夕阳下，水珠里映出母女俩幸福的笑脸。风轻轻吹过，树叶沙沙地唱着祝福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慢一点也没关系，匆匆忙忙反而容易错过身边的美好。做事情要有耐心，坚持用心去做的事情，可能会有意想不到的惊喜结果。小朋友们，你有遇到过什么很难完成，需要你耐心等待的事情吗？